損失慘重的大科學家。爆發於300年前的英國南海股票泡沫是歷史上最聲名狼藉的金融泡沫事件之一。整個危機顯露出了政府、金融市場以及跟風投資者間存在的諸多問題。它更像是一個棱鏡，將人性中的投機、貪婪心理折射得淋漓盡致。1720年，英國南海公司的股票從年初的每股128英鎊上升到7月份的1000英鎊以上。貪欲使所有人喪失了理智，瘋狂地追逐投機。但很快，英國國會在通過泡沫法案以後，南海股價一落千丈，直至跌到年底的124英鎊，泡沫就此破滅。在這場股災中，有一個人損失慘重，那就是大科學家牛頓。據報道，牛頓大約損失了2萬英鎊，這在當時算得上是一筆巨款。牛頓因此發出感慨：我可以計算出天體運行的軌跡，卻計算不出人們內心的瘋狂。牛頓在物理和數學等領域為人類做出了不可磨滅的貢獻。在經濟學方面，他創立了金本位制度，有效地促進了經濟的發展。據報道，後人給他的智商評定高達290。一個如此高智商且精通經濟發展規律的科學家，為什麼會做出錯誤的投資決定，給自己帶來嚴重的損失？其實這樣的案例非常多。在歷史上，很多影響歷史進程的錯誤決定都是由聰明人做出來的。在商海當中，很多導致公司走向滅亡的決策，也是由經驗豐富的領導拍板決定的。這背後是否有更深刻的原因呢？10個人在同樣的形式下，面對相同的機會，一定會做出不一樣的選擇。其原因並不是因為他們擁有不同的信息量，而是他們擁有不同的境界和洞察力，看待事物的方式和處理事情的智慧完全不同，因此最終的取向自然不同。一些處在技巧方面的問題，人們完全可以利用合意的知識理論進行解決。例如，牛頓可以用力學公式計算出行星的運動規律，也可以用金本位制度來穩定貨幣。可一旦事情超出知識的範疇，單純依靠聰明的大腦做出判斷，就會顯得力不從心。正像在南海泡沫事件中，人性中的貪婪、欺詐是無法用公式計算的，所以牛頓才會發出計算不出人心的瘋狂這樣的感慨。